小孙，你哪来？珍妮夫走的代志，我拢知影。敢有啥物新的消息？无，拢怪我。是我一直无甲珍妮囥伫眼内，以后我见面，我煞放袂记啊。我赶去现场的时阵，看现场乱七八糟。我搁了准讲哦，有发大小姐的脾气。 我就无当作一回事。你当初我若是有警觉，赶紧去找人，无得甲珍妮，就袂互人绑走啊。番茄，你莫自责啊啦。想会受到绑票这种代志，你若真正要讲，若不是你来找我，珍妮就袂出代志，我嘛有责任。 你唔免为着要安慰我，把责任都揽伫你的身躯顶啊！你敢有感觉，大概只要咱两个人想要行较远的，就会出代志。我感觉这是天公伯哥一届伫咧甲咱两个人讲，咱真正无用。 你敢有想过，无得甲这是咱之间算一个关卡？那安尼，我问你，即马周珍妮伊拄着遮尔恐怖的代志，伊一定就惊起来。待伊平安转来，伊若是爱你陪伫伊的身躯边，你敢有法度拒绝？珍妮为我付出了真多，不过我无爱伊。 我爱的人是你，小春。我嘛爱你，啊，不过咱两个人的爱伤过沉重，咱两个人的爱，不是咱欢喜就好，咱的爱牵连伤济代志啊，我真正无法度承受。 甲我的宝宝，搁讲几句话。宝宝，不是妈妈不爱你，是妈妈爱唔对人。你得记，是迄个答应，要予咱过幸福快乐的这个查甫人，伊变心啊！假使讲有后世人。 有缘你才来做妈妈的囡仔，妈妈也无想要甲你分开啊。厦门林美妍敢是你家亲属？我已经准备好啊。好，你俩让开！是。你是不是臭小？你还喜欢抬新闻孙？出去，都给我出去！这是我的囡仔，我无法到第一。 侯叔拜托你叫于静来，竟敢我给他提掉，那会当好好参详啊？囡仔嘛是条性命的，唔是你讲无爱就无爱啊！美颜，我跟玉生已经考虑好势啊啦，你巴肚内是阮唔家的骨肉，阮绝对袂予你受到委屈的。玉生，你更贵嘴啊，考个美颜回心转意啦，伊拢讲无计较缘分啊！ 咱想办法，先让伊家囡仔生落来，才好靠讲为云。就算讲美颜无爱冥婚，
啊，不过以后这囡仔就是新主，伊大汉了后会挽回咱无一个正常的家庭的。黄医生，你敢袂感觉你讲这话足好笑的？你拢敢双脚踏双船啊？你搁会替一个还袂出世的囡仔设想？敢袂想过假啊？你把物件放来，莫去想着囡仔。啊，即囡仔伫我的巴肚内底，是我可怜出生。像一个不该的人，欺凌太甚，打我、骂我、欺负我，我想要把我压落底。我跟你讲，我的爸爸拢知影，即卖不是你可怜出生啊。你莫创无，我跟你回信嘞。之前我打你骂你，是我唔对，为了囡仔安全，拜托你，你莫搞计较好无？啊，外头你是，哪里鬼啊？鬼叫我！林美妍，你莫想超过好不好？妈，进来医生。妈，你是大，你莫鬼，我来，是我做唔对代志啊。美妍，我真正爱过你，我就是无想要让你受伤，才决定要离开你啊！你想看卖，你巴肚内底的囡仔是咱两个人的，你嘛知影我就想要有囡仔，我拜托你，你莫去伤害着囡仔，好不？卡叔讲，我万一把囡仔生落来，咱是不是会当回去甲卡车同款？我拜托你莫逼我。我已经知影咱的代志，咱无可能像像较早同款，恁偷来暗去的。是的，你的感情，我负担不起。那你就离婚啦！是啊，怎么跟我回信嘞？你应该回信的人是高慧宇，因为伊无法度把你的心扳掉的，伊嘛无法度把囡仔留掉的，伊家己亏人是伊。我跟慧宇结婚遐尔多年，遐不是讲放下就放下？我不管。为着我跟爸爸讲话语，你敢来当算计嘞？我马上做决定。紧想办法给囡仔补偿啦！好，我拜托你，给我一块时间，我跟慧英讲清楚，好不好？啊，感谢先生，你是不是条件要拖我的时间，拖我把囡仔生落来，把囡仔抢走嘞，啊，给我打过，跟高慧宇过幸福快乐的日子？不是。我是真心想要保住恁母仔囝的，我等下甲慧英讲清楚，啊，不过我拜托你，今晚莫去伤害着囡仔，好不好？来，你把物件过来。你哪来这？文宇，你莫误会啦，阮是来这做动美颜，叫伊莫走过来啦。莫搁骗啊！拄则恁所讲的话，我全部拢看较清清楚楚啊。恁哪有这手机啊，慧敏啊？我拄只入来手术室，我就开直播啊，就是为着要让慧敏看这出好戏。我一开始就无打算要把囡仔提掉。你竟然是假婚！你让慧云看到，我来做到你提囡仔。刚刚只有你会当设计我，把我当作五楼的欺人，我就会当设计你。慧云，你讲，拄只这出戏敢有好看？
看到恁大家，还佮有你的红婿，这么骨力伫个演，你感觉伊表现到安怎？拄像黄玉生佮我跪的，伊是毋是常常嘛佮你跪，爱你原谅伊啊？美琴，你实在是变态！你点去？你是无看到，我跟我的好姊妹在讲话。文云，文云啊，文云，你妈安尼啦？我已经无法度忍受，三天两天，就要面对你伫我跟林美妍之间安尼弯来弯去。黄医生，我只好对你找心吗？为什么袂用替我想看卖？我是真心咧悔改，为了要保全这个婚姻，莫去受到林美妍控制，我甚至放弃上一集团迄个设计案呢。迄个设计案，一开始你就无应该卡。好，我知，迄拢是我唔对。即马唔管我做啥物代志，讲啥物，你拢会批评我人。我啊，因为我是你的红婿。我无想要失去这个婚姻啦，是林美妍唔肯放手的，伊甚至提囡仔威胁我，还佮阮妈呢。放手？多谢你妈这么爱我，给我一个十分漂亮的家，这么多年来。我从来拢唔捌对不起你，我嘛甲我所有一切拢予你啊。啊，不过即摆，你已经无法度佮较早同款。阿婆，喂，阿婆，我替你行唔着头一步的时阵。你就应该知影你做唔对啊！啊，不过你无回头，你讲伊错在错，后日美爷心肝愈来愈大，愈来愈唔甘，我干来做你的小三。拄才伊说过一切。讲你不挂前奏，黄玉生，是你害了这个家强的一步。我过来转，林美妍开始是真正就爱你，啊那无？你要甲我，我爱伫我的姊妹仔前，嘛爱用囡仔甲你绑掉的。你明明讲了无对，伊啥物拢赢我，只为伊生了比我更加紧，就连巴肚嘛比我更加珍惜。婚啊！老婆，老婆，我无得失去你，老婆。Ha ha ha.